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就请各位，你就到任务里面往下走。你先看看我们今天准备了哪些，就是影像跟影片的部分哦，你可以来做的。今天不可能全部都做了，好，不可能全部都做。但是呢，我们先看几个，就是跟线上的这种编辑有关的。前面三个是跟线上编辑有关的。好，那做之前，比如说像，各位知道今天14号嘛，对不对？请问世界地球日是几号？4月份的事，你们都没有在关心这种事情，那你不关黑，安妮呢？4月22，哎，那母亲节就不用我讲了吧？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呢，其实我们要做影像创作之前，其实我们建议各位就是要先怎么样发想一下。你要想想，今天如果你要做创作的时候，我们刚刚虽然说那些范本都很好，可是你想要加一点自己的东西，加上你的创意，是不是要自己思考一下，到底什么东西适合不适合，可以放在这个这样的一个 DM 里面也好，或海报里面。那我在这边呢，我们看一下，应该，我们那个范例档，各位应该有看到，我看一下在这里，这里。好，各位的桌面上都有我们的那个完成的范例档，你可以点开来看哦。这边好，有没有？这个是这个的，这个是在线上直接做的哈。那另外呢，这个母亲节的这里也有很多，像这个是比较简单的，就是拼贴的。然后呢，如果它上面这个是设计的，你就可以做比较多的，有没有？哎，你只要负责把素材找好，没有软体也可以做到不错的效果哦。然后这边艺术拼贴就还好，这样很单纯的，好、哦。所以你看这几个，然后呢还有一个这里，这个是做我们这次海报的，像这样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，这在各位的桌面上，你也都可以看得到，没有，不会太难吧？对不对？你不见得一定要说很复杂的哈、哦。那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你要做之前呢，来先给各位，我们先从世界地球日还是要母亲节，先到母亲节好了啦。好、哦，各位呢，我们一起来想看看，你点进去呢，会进到一个所谓的电子白板，各位。这不是只有你可以做的事情，不是只有我可以做的。好、哦，哎，有，还有吓我一跳，有没有？我已经把白板准备好了，你可以写哦，各位你是可以写的哦，在这边有没有文字？对不对？你可以用打字的，点一下，然后就看你要打在哪里。如果你觉得打字比较慢一点，用铅笔直接在上面涂，这样也可以，好吧？哎，不过呢，这是我们大家的白板哦，哈。哎，这个是同步的，所以待会如果有人写在这里，就麻烦你写旁边，这样可以吗？我们来看看大家有什么想法，好不好？哎，啊，如果你觉得别人的看得很顺眼，不顺眼，像平常得开退路路。OK 哦，我现在就开放给各位哦，好不好？你进到我们任务的最下面，有一个影像。跟影片创作的部分哈，你可以先看一下。你进去之后呢，打开你就会看到跟我一样的画面。那你开始做的时候，别人也都会看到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于说你今天不用起身，直接在你电脑上做，我们的白板是同一块。哦，我已经有看到有同学准备在写咯。好，你看我们现在是不是有很多很多大家不同的想法？哦，周年庆，你看，哎，各位知道有一句俗语吗？现在节气到什么时候知道吗？24节气，又跟你没关系哦。我们清明，各位已经放假完了，总该有关系了吧？至少放4天嘛。清明晚是什么？谷雨购物，台语讲安怎？购物爱补老母嘞。立黑波老贝啊，勾物波老物啊，哎呀、啊，所以你看，
这个写周年庆的真是真是符合，虽然他不懂节气，但是他知道这个哦，好，那各位差不多了，对不对？画面就借我一下哦，来来来，反正你们看到就是我看到的啦。这样换我的画面了吗 ？OK， 这样换成我的画面哈、哦。好，哎，你看有没有很不错吧？哈、哦，我们刚刚讲周年庆的妈妈，谢谢你，很好啊。啊，这个还没有想好，这是什么？妈妈，哦哦，你也看，当然跟他不赶快哦，哈、哦。哎、欸，你们其实也可以搬哈，如果像这个没有，我就帮他关掉好了哈。哎、欸，因为我是有开放，大家都可以，妈妈、小孩，你看看化妆品，果然这个都被洗脑了，有没有？妈妈姐就要购物，好，那这些有很多，哎、欸，康乃馨啊，对啊，对不对？有想到康乃馨哈，母亲节的，哎、欸，那中国的嘞，中国的那个嘞，是哪一个？什么花？台东那个、啊？金针花，对啊，哎，这个哈的话不知道、哦，好，哎，所以有没有发现有很多的什么不同的想法，对不对？哎，笑容也是很好的啊，所以我们利用这个方式，你会发现说每个人想到的，因为其实影像最后其实所谓的创作嘛，对不对？创作的部分事实上就是要有你自己的特色，那你可以透过这些关键字也好。或者这些意象，你去找所谓的什么相关的图来做。那我们有了这些概念之后呢，这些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来尝试看看哦。你看，我们来做一个这个有没有线上编辑的？那么这个线上编辑的这个叫做 Photo， 它的功能其实还蛮完整的啦，还蛮完整的，有包括影像的编辑、那拼贴，还有刚刚我们讲的那个 Design 的设计的部分哦。这个网址在这边直接点进去就好。那如果呢，万一我们待会网络速度比较慢的，你就只好看我预录的影片，可以吗？OK 哈、哦，好，所以我先点过来哈、哦，先点过去。那你第一次进去的时候呢，它 loading 会一点点时间。好 ，loading 这个有那个中文啊，所以应该对大家来讲最方便。好，最方便。其实像各位手机上也有很多嘛，对不对哈、哦？也有很多类似的，那我们就免费试看看喽。点进去第四 loading 会要一点点时间，所以在下面这边有一个 loading， 有没有？好，它可能会跑。那上面我刚刚讲的功能就在这边，你可以单纯的修照片，也可以就是做所谓的拼贴。那拼贴不只是只有一般的，就是只是单纯的这样几张拼起来，它有很多变化。那么最有设计感的，应该就是我们这讲的这个叫设计，也就是说它提供的类似像范本这样，你只要负责改照片，改成你喜欢的，哎，就可以用的。有没有？这样是不是就进来了？好，那你进来了之后呢，我们刚刚先你可以先从这个拼贴开始，好，拼贴开始，你先找看看左手边呢，你滑过去它都有中文，有没有拼贴的这个模板，好，我们是一般我们讲范本，但是你稍微注意一下上面这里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啊，哈，它是这里是不是16:9和9:6，好，那4:3的不同的比例，它会有不同的范本，好，会有不同的范本，1:1的也会有一样不同的范本，所以你可以找看哪一个范本你比较喜欢，但是稍微留意一下，有这个的就会有这个，表示说这样付几年啊？好，这样了解哈，你就找那个没有那样符号的哈，那你就找看看有没有哪一个你比较喜欢的，那你就点它，比如说我点到这一个，好，这个还没过年的，啊，这个是付费的，好，我们往下走，啊，这个。有没有都进来了，对不对？那这里呢，它预设是要准备两张照片，那你就可以从右手边找到你的照片，把它传上去，那你就可以放到里面来，这样有没有简单？简单哦，给各位先试看看好不好？你先连进去看，来，我把画面还给你。好，那就是第一次 loading 那个时候会稍微需要一点点时间，好，需要一点点时间。整体的一个编辑的流畅度来讲，它本身也有提供，就是那个我们讲的 APP 的版本，所以你也可以在手机上啦、啊、哈，或平板上直接做编辑，也还蛮方便的，也还蛮方便的哈。这个网站叫做 Footer， 应该叫 Footer 啦哈 ，FOTOR.com，